依山傍水的彰化，除了南北各有浊水溪及乌溪围绕，更紧依偎着八卦山脉。而山下的人们每天正努力地编织他与彰化的故事。欢迎收看《跨山下的风华》，我是林浩。彰化呢是农业大县，县内出产了许多非常优质的农产品。除了农业之外，彰化沿海还发展了许多的养殖渔业。但是随着人口老化以及人口外移的影响，这些产业渐渐在消失当中。所以呢，就有一位返乡的青年，他愿意回到家乡，想要来做记录他们家养鳗鱼的这个产业。今天很高兴可以邀请到这个港湾溜鱼文化工作室的这个负责人赵俊杰来到节目当中，是不是请俊杰跟大家打个招呼呢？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港湾溜鱼文化工作室负责人赵俊杰。那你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当初怎么会想要来创立这个工作室？当初我是想要记录阿公阿嬤他们自己工作的画面。是，你阿公阿嬤原本就是在做养鳗鱼，在鹿港这边从事鳗鱼养殖产业。那阿公他自己已经养殖鳗鱼已经30年的时间。哦，很长哎。对啊，那其实比较有趣的是，我某一天在回到家的时候，突然看到说，阿公他们在工作的画面。是。那因为突然就有点感慨，觉得说他们年纪也越来越大了。嗯。像阿公现在是已经80岁。是。然后他还是在渔温里面每天在工作。那我会觉得说，好像自己应该尽一点责任跟义务，是，然后要把他们这可能这个工作的珍贵的画面记录下来，这样。哦，所以你原本就是做这相关方面的嘛，拍照或是摄影类型的。其实我原本是学工程管理的科系，这样、哦。怎么会这么跳痛啊？就是因为刚好是家里有这个，就是这个产业的关系。是是是。对，所以你从小就是在渔温长大。是。那从小对渔温的印象是什么？从小的话，我自己对渔温是比较相排斥的，因为其实，在渔温的话，不管是工作还是生活，它就是会比较容易，就是有一些鱼腥味。了解，对，或者是说，像我们如果要喂鱼的话，都很早起，这样是非常辛苦的。所以你就是看到，其实阿公，已经80岁了，这么辛苦，还是每天的在这个渔温旁边做工作这样子。那其实，渔温的生活轻松吗？其实应该说，阿公他们已经非常适应，然后他们好像就是每天当作在。像我们在健身一样，哦、对啊，在运动一样。他們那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其实现在鹿港的沿海养殖渔业的状况。鹿港呢，它曾经就是算是鳗鱼养殖城中的一个城镇这样。对，那当时呢，它也为鹿港带来很重要的一个经济的外汇的那个来源。是 是。那随着一个产业形态的转变啊，就是可能不管是环境影响还是工业区的建设，让这边的养殖产业人口越来越少。那据阿公他的口述的话呢，是目前的养殖产业已经。相较当年已经减少大概1/3，所以现在只剩下1/3的人还在这个产业里面努力就对了。對，所以如果再不好好的把它记录下来，之后有可能就没有了。对，那我们是有发现说，鹿港曾经跟鳗鱼有这么大的一个连结，是，那会觉得说，可能曾经发生在这块土地上的事情，那不管说产业虽然说已经慢慢的消失，那或许说我们回来做一些努力之后，也不一定回到当时兴盛的画面。是，那我会觉得说。我们应该可以尽我们自己的力量啊，把这些东西就是曾经发生在土地上的故事，把它记录下来。这样了解。那我刚刚有介绍到你是港湾溜鱼工作室的一个这个创办人嘛？那可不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港湾溜鱼怎么会取这样子的名字？好，那其实港湾溜鱼呢，它是港湾的两个字呢，是比较像是有温暖的感觉，因为我觉得相较于港口。港湾的感觉就是有点像拥抱大海的感觉哦，一个湾嘛，船进来就是一个安全的保障，这样子。那溜鱼的感觉就是有点滑溜滑溜，然后很像水流的意象这样。是是。然后也是希望说大家可以来这边彰化或者是在鹿港这边可以来溜溜鱼这样。哦，了解。其实蛮多人都问说为什么不要叫港湾溜鳗鱼或者是港湾溜鳗这样，因为阿公自己也蛮常这个疑问这样。是。那我们就是我会跟大家分享说，因为我们自己在做的事情呢，因为其实如果仔细看可以看到我们的。logo 上面是有两个数字，你有发现吗？有1761，对，它其实是有17跟61的含义在里面。是，那是因为我们就是整个台17线跟台61线的概念，哦、然后在彰化的沿海这样。了解，这两条路真的就是沿海最重要的两条路。对，那我们就是想要除了就是记录家里的鳗鱼产业之外呢，也是想要沿着就是彰化的海线。海岸线，然后来记录一些在地的一些有特色的一些水产的那个故事，这样。了解。那你们是用什么方式来让大家知道说，哦，你们在记录这样子的事情？像我们会透过食鱼教育的方式，是对，然后呢，来让大家可以吃得到鱼，然后来认识说在地的一些水产品，这样。我看到你的资料里面有写到一个文化设计，可以跟大家解释一下什么是文化设计？因为我觉得说，像我们我刚刚提到的鳗鱼养殖产业，它就是。
从大概可能60年代开始就一直在这边这个土地上生存，是，所以呢，其实呢很多故事是我们没有发现到的。嗯，那如果今天我们只是单纯是一个鳗鱼饭的话呢，就是它就只是它是一个产品这样。对。但今天如果我们把这些在地的一些文化呢，能够把它就是加注到它身上的话，那这个料理就会变得很不一样这样。哦，所以其实一碗鳗鱼饭，它其实很有很多故事在后面的。没错。能不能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一条鳗鱼怎么会出现？一条鳗鱼啊，因为它。大家知道说捕鳗苗其实是非常辛苦的工作，是对。那鳗鱼它要先从海里边捕起来之后呢，才会由我们在这边做养殖，然后养大之后才可以外销到日本。是，对，了解。所以我们是从小鳗鱼开始养，养大之后才卖出去外面。对，我们这边的养殖主要都是外销到日本这样。所以看得出来，其实你在这个帮阿公设计这些，不管是阿公啦，或者是整个鹿港的。养殖渔业也好，投了很多心思在里面。那你在这整个过程当中，你有没有觉得印象比较深刻的事情？印象比较深刻的是，像我们在做一些活动的时候呢，像我们比如说我们记录阿公的一些故事之后，我们都会希望说透过一些活动，像渔温小聚的活动。Hey. 我们小聚活动主要是想要邀请大家，就是外地的民众或者是一些朋友，让他们可以走进渔温，是，然后可以跟阿公做互动，是对，然后可以我们可以就是更深入来探讨说在地的发生的一些问题这样。了解，所以你会在网络上发出讯息，邀请大家来参加。没错。那一开始参加的人多吗？一开始其实可能就是自己朋友在一个捧场这样。哦、然后其实比较好玩的是，一开始我们第一次办的时候是用烤肉的方式。烤肉的方式，就是大家中秋节在聚餐烤肉这样。哦。所以就是大家可能来渔温玩，然后晚上就吃。对。吃鳗鱼吗？也没有了也是可能大家来聊聊天，然后是来谈谈说未来想做什么事，然后对这块土地的期待这样。哦，因为都是朋友，大家可以比较轻松的，就是聊说我们要来就是保留或是记录这样子的产业这样子。那到后来呢，是不是有越来越好？后来就是会有比较正式的一些，就是我们会请比较很专业的讲师来做分享，是，然后也会请大家开始用工作坊的方式来思考这样。哦，所以你有请过什么样的讲师？例如我们有请过，就是也是一些在地的团队，嗯，然后他们也是在地做一些不同的可能一些努力，然后也是在也是比较算是文史工作者这样。哦，了解，就是有一种互相交流，看他们在努力什么，我们这边可以再加强什么，大家互相一起进步就对了。對，那可以跟大家整个介绍一下说整个渔温小聚的整个流程嘛，会大概是什么样的形式？其实我刚刚前面有提到，就是喂鳗鱼它要很辛苦，所以我们是希望说来参加小聚的人，他就要有心理准备，是，他就是要跟着我们就是养殖人一样，就是五点多就要起来去喂鳗鱼这样。哦，喂鳗鱼那么早啊？对，比较特别的是，因为鳗鱼的话，它其实就是它，应该说太阳出来之后呢，他们如果出来吃饭，很容易被晒伤这样，所以他们就是很早就喜欢吃饭这样。哦，所以他们是在太阳还没有出来之前就先吃饭。所以我们就是在办活动的时候，我们会先就是让大家来体验，然后不管是搬饲料，因为我们其实一个饲料都蛮重的，大概都要20公斤这样。哦，对，让大家来体验搬饲料，然后来到我们走到我们的渔温喂鳗鱼这样。所以在你们家住一晚吗？对，会让他在我们渔温过夜这样，因为不然要蛮早起来的。是是是是是。然后比较有趣的是，在可能喂鳗鱼的时候吧，大家可能就是平常也没看过鳗鱼，对，然后甚至可能看到就是已经做好的鳗鱼饭这样，呵呵呵，对啊，所以他们刚刚看到一群鳗鱼在水里在游来游去，其实会觉得那个画面是蛮震撼这样的，对啊，是有点像喂鲤鱼的感觉，对啊对啊，可是鲤鱼是比较像鱼，那鳗鱼是很像蛇的感觉，哦，对啊，了解，所以有些人是甚至会觉得会害怕这样，会害怕，嗯，了解，所以这么早就要起来，那大家给你的反应是怎么样？哦，好累哦，是这样吗？其实也是有，就是爬不起来的，啊，对对对，没办法，对吧，啊？就是因为有因为我们小聚通常前一天都会玩到蛮晚的，是是是，蛮多就是白天吃烤肉，对，就是可能前一天会爬不起来这样，对啊。了解，那可是这样就会很可惜，就没有喂到鳗鱼。因为我觉得像平常鳗鱼它就是躲在水里面是看不到的，所以唯一可以看到它的时候就是在喂鳗鱼的时候。然后他们很好玩的是，就是他们会每天就是他们固定就游在那边等你这样。是是是，啊，那你刚刚有讲到你有请讲师来，当然包括你的阿公，那你的阿公主要是在讲什么内容？其实阿公主要分享的话也是他自己在投入养殖的一个过程跟经验这样。是是是，然后包括说跟我们介绍说如果在养鳗鱼的话注意什么，因为像平常的话我们比较不会知道说鳗鱼的话他注意的是他的水质这样。哦，对，所以养鳗鱼很重要的是水的问题就对了。然后阿公会跟我们分享说他是平常他怎么样看鳗鱼的颜色啊，或者是看他们吃饭的状况，嗯，来判断他们是不是健康这样。哦，所以是一种经验的交流，对对对，反正我们这些知识其实很难在外面听得到，没错没错，只有到渔温才有办法听到阿公这样子现身说法。真的真的了解。所以那阿公一开始他就很接受这样子的事情吗？其实阿公一开始应该说可能都会别扭吧，
就是一开始的时候，他其实也比较不知道我们在做什么。阿公的个性是很外放的，还是很避暑的这样子？其实阿公他算是很海派，然后很外放的。对，因为其实有更多的养殖户，他们是比较不喜欢别人走进他们的渔温，因为不知道会带什么样的细菌或者是病毒进来这样。哦，对对对。所以阿公已经相较来说算是比较外放这样。是是是，所以他开始面对人群，开始讲他的故事的时候，他其实是很开心的。一开始的时候，他也是会比较可能不知道怎么讲，嗯，然后不知道怎么介绍，然后怕不知道大家要怎么样互动这样，是，然后也是需要我们多一点的引导，然后跟阿公的对话，嗯 嗯，才可以让就是民众比较知道说我们在做什么这样。了解，所以他也是慢慢的在转变。对啊，那所以你在旁边记录的人，你看到阿公的转变，你自己也觉得很感动。我觉得那种感觉很特别，就是阿公一开始是会很别扭，然后到后面他面对镜头或者是拿麦克风，他就不会紧张这样，然后。甚至有时候麦克风一拿，他就是会停不下来，就会一直分享，一直讲，一直讲，对啊，喜欢讲了，就讲了，越来越起劲这样。哦，了解。那你自己呢？你自己从你从不是在渔温工作的人，到回来渔温工作，你自己心态的转变？我自己的话呢，因为像我之前我讲到，就是比较排斥可能渔温生活，或甚至说可能那时候对于鹿港或对于彰化是没有特别的想象，嗯，会觉得说好像相对来说是比较无聊，因为外面的世界感觉比较好玩这样。嗯，对，然后后来。其实真的回来之后呢，才开始了解说自己家里的产业，然后跟鹿港的连结，然后甚至开始研究说彰化沿海的一些有特色的水产品这样。然后会觉得说，其实换个心境回到鹿港之后呢，就是用一种比较慢的脚步，在感受就是我们渔温的一个生活的感觉这样。听起来这个渔温小聚是非常的好玩，感觉有机会要去参加一下。那所以你除了记录阿公的这个工作之外，还有办这个渔温小聚之外，听说你是不是还有去国小来带一些有关于食鱼教育的部分？能不能跟大家示范一下你去国小是怎么样上课？好啊，那其实就是因为我们发现说，像我自己从小啊长大，就是我自己不太对于鹿港的一些鳗鱼养殖产业不了解。是，那我们相信说。在地的一些国中小，他们其实对这个产业可能会很陌生，这样是，所以我们也是希望说可以进到国小里面跟他们做互动，让他们来认识说在地在发生的一些事情，这样哦，了解。那我们就透过比较可爱的方式，就是让大家来认识鳗鱼，这样对啊。哦，认识鳗鱼，所以这边我们有四种不同的长得很像的动物，对，因为其实很多人就会把它鳗鱼搞混，他会觉得说长长的，就是好像看起来很像，就是鱼这样，就是鳗鱼这样。那主持人可以猜一下，说我们家养的是什么鳗鱼这样？你们家养的哦、喔？对啊，哎、欸，因为这四种是我们挑选比较常见的，这样看起来都一样，看起来都很像。除了这个有斑点的比较不一样，但其他都蛮像的。对，那所以我们让小朋友介绍，其实小朋友的答案也都会非常的多元，这样是是是他们会觉得说，就是他们会给你很多意想不到的答案，这样像是对，像有些人问说，是不是跟那什么头龙一样啊？还是说头龙、那個？有人说你家养是不是泥鳅？就很像這樣。哦，头龙。其实我们家养的是这个日本鳗，这样哦，日本鳗对。那比较特别的是日本鳗呢，就是我们知道的，就是它又称白鳝这样，白鳗鱼。白鳗鱼对。那它主要就是外销到日本，是对。就我们常知道的蒲烧鳗，就是由日本鳗做成的。哦，所以我们外面看到的鳗鱼饭啊，都是这些日本鳗做成的。对，没错，日本鳗它算是口感上是最好的这样。了解。那另外一个比较特别是跟它长得很像的，对，它、哦、们体型，对它们体型或者是它们的。样子长得蛮像的，他们根本一样吧？对，他们长得很像，可是仔细看会有一点点不一样。就是如果从他的那个嘴巴跟他的眼睛，哦，他的嘴巴好像比较尖一点。对对对，会稍微看到不一样的感觉，这样。哦，他的鳍是不是也比较尖一 点？然后，他们的经济价值也差很多。像这个日本鳗，它算是比较高经济单价这样的。是。那海鳗的话呢，它就是你知道超市很常卖那种罐头。是对罐头上面的就是由我们海鳗做成的哦，罐头里面大部分都是海鳗就对了。海鳗的话，因为它肉质比较差，就是吃起来比较没这么好。是，所以就是它会做成罐头，或做成鱼丸这样。哦，做罐头做鱼丸，鱼汤也是这种。对，也都会用海鳗这样。了解，所以我们大部分吃到的都是日本鳗。对，大部分吃到的是日本鳗。那比较特别的是，有可能也会吃到前鳗。对，因为这边的话，前鳗在东部那边算比较多这样，因为它、哦、这个是前，它还是鳗鱼就对了。对，它要生前鳗，大斑裸胸唇，然后又叫前鳗这样。是，那它身上有非常就是缤纷的那个斑点这样。对，所以有人也会把它做鳗鱼饭。它比较不是做鳗鱼饭，它是做成鳗鱼汤这样，因为你看它皮其实很厚，哦、对，它其实非常富有那种胶原蛋白，所以很适合那种就是来顶汤来立鳗的。哦，了解。然后比较特别的是它是最凶的、哦，你看到它的脸就知道，它就是它的牙齿也是非常凶这样，对啊。所以如果有去海边的话。可能要它要闪远一点，要小心，它的下颚的咬合力很强，这样是是是，所以这个这种前鳗啊海鳗，我们在海边是可以看得到的，是吗？对，
如果在深海，甚至有机会钓到这样。哦，对，了解。如果在深海，所以我们去潜水的话要小心，也是有可能遇到。对，了解。那另外这个就不是鳗鱼了，对不对？对，这也是很容易被搞混的，就是会觉得说，人家会觉得说我们家养的是鳝鱼嘛，就是这样，哦、对啊，不太一样。鳝鱼它是台我们常吃的鳝鱼意面，就是由它做成的。是是 是。然后它跟这几个就是完全没有关系，这样。完全没有关系，对，它的尾巴完全不一样。嗯，其实还有很多啊，就是大家最有印象可能就是花园鳗。哦，花园鳗，花园鳗它也虽然说有鳗，可是它跟我们的日本鳗也是完全不同的科属，这样。是是是，它这次是会，它算是观赏鱼哦，就是会花园鳗会直直的这样挺出来，水族馆很多，对对对，超级疗愈。讲到这个，大家都很有印象，就花园鳗，对啊，了解。所以你会告诉这些学生说，哦，我们现在吃的鳗鱼饭大概是用什么鳗鱼做的？没错。然后我们养的台湾养的大部分也都是这个日本鳗。对，台湾的话这边养的大部分是日本鳗。那其中在南部那边也蛮多人现在在转型，在养就是鲈鳗。鲈鳗就是有听过大尾鲈鳗，如果是野生的话，是是是，它可以长到跟人一样高。哦，这么大只，对，真的这么大尾。没错。那其实像比较特别的是很，为什么会越来越多人养鲈鳗？原因是因为像日本鳗呢，它其实它的鳗苗越来越少。是，对，然后它没有人工繁殖，所以它也有点像濒临保育这样。哦，它没有办法人工繁殖就对了，對，所以会越来越少。对，所以它鳗苗价格会越来越高这样。所以鳗苗都是野生的。对，要去野生捕捞。哦。对。然后所以就越来越多人开始养另外一种的鲈鳗这样。难怪我们在外面吃的鳗鱼饭单价其实都蛮高的，对啊，就是这个原因就对了。没错。了解。那你在教学生还会教什么？其实我们除了教让他们认识说这些不同的鳗鱼鱼种。然后让他们知道说，我们鹿港这边是很多是鳗鱼养殖产业，就是日本鳗这样。嗯嗯。然后还知道让他们知道说，就是像这个，要特别是要让他们认识说鳗鱼它身上的一些特征。哦，对啊，了解。像鳗鱼比较特别的是，它看它身体上滑溜滑溜的。对啊。其实它很特别，它如果在离开水的话呢，它可以透过它的皮肤去呼吸。所以它是可以在水外面呼吸的。对，你只要给它稍微有点湿润湿润的感觉。了解，我这边有一只鳗鱼，皮肤上面都可以呼吸。对。它的皮肤是可以呼吸的，哇塞，它不会马上死掉这样。是是是，对，只是它的皮肤很容易受伤，变成说它的颜色或者是说它的那个品质就没这么好这样。是，对啊。然后其实比较特别的是，我们就会让大家来认识说鳗鱼它们有怎么样的一个特征这样，像它的鳃孔啊，鳃孔还有它的肛门的位置，在水里面呼吸的地方。对对对，没错，是还有它过滤这样。那它肛门的位置比较特别，它是在算是前半端这边。哎、欸，真的呢，大概在这个位置这样。真的，啊、一般的鱼好像都是在比较后面。对对对，但鳗鱼是在前面。嗯，然后还有观察，就是我们让小朋友观察他们自己的那个胸鳍，像刚刚提到说，日本鳗的胸鳍是算是这种正方形的，哦，然后跟海鳗的不一样，这样了解。海鳗是比较尖的这种，对对对。然后接下来就教小朋友怎么样，就是吃鱼。像我们跟他们介绍说，如果说很多人都说鳗鱼很多刺嘛，对不对？对。那我们就跟他们说，如果说在尾巴的这个地方的话呢，它这个尾鳍啊，或者是有鳍的部分呢，就是刺是最多的地方。对，如果会怕吃到刺的话，就可以避开这个地方这样。所以我们要往肉多的地方走。对，它前面这边是就是最好吃这样。所以主要从这边之后都能够吃。对，但是比较好吃的是从这边到这边。对对对，就是如果怕吃到刺的话，后面会比较多刺这样。了解。对。所以我们也是想要透过这种方法让小朋友知道说、欸、其实鳗鱼它不是这么可怕，是，對，然后让他知道说、欸、平常我们可能有机会有吃到的话呢，知道说它是来自哪边养殖的鳗鱼这样。哦，了解。所以让他们知道说原来其实我们鹿港是有在养鳗鱼的，那养鳗鱼主要是哪里可以吃，然后它的构造是怎么样。对，没错，也让这个小朋友有一些认识就对了，才不会说可能看到就只有煮好的鳗鱼饭，没有看过鳗鱼原本的样子这样。了解、啊、了解。那你的工作室呢，大家去到你的工作室，你也会这样一一跟他们介绍吗？其实如果到我们工作室的话呢，比较特别是我们工作室有两只可爱的鳗鱼，对，在里面、哦、所以你只要进来就可以亲自观察到鳗鱼在里面游泳的样子。哦，你工作室有养鳗鱼？对对对，我们养两只，一个叫做那个鳗鲡，鳗鲡，然后一个叫做鳗腰，这样小蛮腰跟小鳗鱼这样。对，就是给他取的名字就对了，對對對，了解。所以你就会一一的跟这些来到你工作室的游客来介绍，没错。那他们给你的反应有没有什么你比较印象深刻的？因为像我们工作室里面啊，除了有鳗鱼之外呢，还有一些就是鱼温的照片，对，有抓鳗鱼的画面啊，或者是说一些鱼温的设备。是。那比较特别的是，蛮多在地居民走进来，他们其实就会有一点回到当初那种就是新六七年代那种新生的感觉，这样。嗯嗯嗯。因为他们就会跟我们回馈说，他们当初就是小时候，他们也有经验，就是在鳗鱼池长大，然后在鳗鱼池就是会跟着抓鳗鱼这样。
哦，就是他们以前共同的回忆，对，没错，了解，所以让你觉得说，哦，其实，在做这件事情好像是很有意义的，对，因为会让人家走进来之后，好像就回到那时候的情境的感觉这样。哦，了解，那些阿公阿嬷有没有很感谢你？有，他们是觉得说，哇，就是看到这个画面，其实觉得很有趣啊，就没想到说，竟然还可以有这种的，就是用照片来回味从前的感觉这样。因为他们可能过去是在可能一些不好的状况之下，可能必须要放弃这个产业，对，没错，但是再回到发现还有人在这边努力，其实他们应该也是感动的。对啊，然后也是跟我们分享说，当时就是鹿港啊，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就是可能养鳗鱼是怎么样很繁荣的画面这样。哦，所以也让你知道说，哦，过去鹿港的繁荣就对了。然后也跟我们分享说，因为像很多现在就是像比如说工业区已经盖下去了，嗯，那有一些就是他已经看不到渔温的原本的样貌，是他们跟我们说，其实在那个地方可能之前也是有渔温。然后神在不是，比如说某一条街上，当初那时候也都是余温这样。是，对，只是说随着时代的演变，可能现在都已经看不到。嗯嗯嗯。那这些其实这些故事、这些口述内容，就是我们很想要去把他们记录，然后跟探讨这样。了解。那当然你做了这么多的事情，一定会遇到很多大大小小、心酸血泪，或者是很辛苦的事情。那有没有你印象深刻的比较困境的地方？其实我觉得最困难的地方，就是一开始回来的时候，可能跟长辈啊，或者是跟一些可能亲友这边的一些沟通，观念上的沟通这样。因为毕竟可能我们想做的东西，或者是跟原本传统的东西会有一些冲突这样。对啊，那其实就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去给彼此吧，这样慢慢磨合，了解彼此的想法。那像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像我们之前可能我想回来是记录这些东西，对。可是我有时候我们在渔温工作的时候，那有时候我可能拿手机出来就要偷偷拿，因为阿公会觉得说，为什么你在工作的时候工作不好好做，一直拿手机出来在干什么？他都一直觉得说，你手机打开电话掉到水里这样，然后就会叫我们不要一直拍照这样。是是是，所以就是对我们在做这个记录，其实会有一定的可能会有一定的难度这样。嗯嗯嗯，对啊。所以你是一边帮忙阿公工作，也一边做记录的工作。对啊，就变成说要穿着青蛙装，然后在水里可能要边抓鱼，然后还要边拿手机赶快拍一拍。哦，那你的手机是不是换了很多只？就是很怕，就是那边变成养鸡场的感觉。养鸡场，就是会觉得那时候会有一些种感觉，就是好像没办法好好做我想要做的记录这样，然后变成说要跟阿公沟通，让他知道说我们在做什么事这样。那他现在有比较好吗？其实有，因为像我们有办小聚活动啊，然后也有邀请阿公分享。然后甚至说在核心基地把他们的照片都把它陈列出来，让大家来观看之后，其实阿公现在就是越来越知道说我们在做什么事情。了解。虽然说他还是没有理解说为什么要把这东西记录下来，然后传承出去。是。可是他慢慢的知道说，哦，原来我们是用这种方法想要来就是融入这个地方这样。嗯。对啊，回味当时的一个生活的一个情境这样。了解。所以其实透过时间一久，其实阿公也知道你在做什么事情。对，就慢慢的，慢慢的这个磨合就越来越好。没错。然后，反正他会用他自己的方式来支持我们，这样，嗯、对啊，他就有时候就是三不五时来我们的核心基地，是，然后有时候会跟民众直接互动，然后直接开始跟民众开始分享这样。了解，但我看你好像也是，可能年纪也蛮轻的，那做这个工作是有没有什么觉得很困难的地方？其实我觉得在一开始可能单纯记录的话是比较简单，就是我只要记录然后跟大家分享就好。对，可是后来发现说，其实回到这个土地之后呢，我要思考说自己要用什么方式存活。对对，然后可以说用我的力量可以来做怎么样的卷动，让这边就是不同的伙伴可以一起加入，是，然后造成更多这边的一个那个就是可能一些可能故事的一些记录这样。了解。对，那当中变成说就是要成立工作室，然后可能要有更多的一个思考这样，变成说包括整个营运啊，或者是行销方面，是，对，或者是整个像我们现在有产品开发端这样，那变成说财务规划也都是需要去不断的精进，然后自己去要去那个学习这样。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你过去不曾接触过的，对啊，都是要从头开始学就对了。完全没有，因为我在回到鹿港之前，我是一个军人这样，是职业军人，然后也是在大概前年才退伍回到鹿港这样。是，所以之前比较是没有接触到这方面的资讯这样。了解，所以相信你的资讯量非常的大，然后要学习的东西也很多。没错，那你怎么去解决你这样子的困境？其实我们在一路上走来啊，事实上像一年多，其实也是蛮多的一些困难，然后甚至有一些迷茫的时候。但其实有时候看阿公他们，就是他们一直很努力的在生活，然后在工作这件事情。那我就觉得说自己其实我们现在受的苦就算是很少这样，对，对啊。然后也会觉得说，我觉得说自己可能是调整心态这样吧，嗯，对啊，可能心境上的调整，然后觉得说
如果说换个心情，然后回到地方，然后会感觉到地方很多有趣的东西发生这样。哦，了解，就是自己帮自己加油，然后想一想阿公其实这么辛苦，那自己受了这点苦算什么，就对了。对，没错。了解，好，好，那你们跟观众朋友分享一下港湾溜鱼未来的规划是怎么样？我们在第一年做的是以渔温生活的概念去发展出食不相满这样，是对，是想要透过就是饮食方面来带出鳗鱼这样。嗯嗯。那当中就是因为我们有发现，就是鳗鱼养殖产业它是很斜杠的，像阿光爸他们，对，他们除了养鳗鱼，他们还会做一些板德的料理。哦，所以他们不是只有养鳗鱼这件事情，他们还会去发展其他的副业。对对对。那阿光他们年轻就是跟着板德来学习这样，然后是会很多的一些料理。那像我们这次就有把他们做的鸭肉米糕跟鳗鱼结合，是对，变成就是传统的鳗鱼米糕这个料理这样。哇，所以去参加渔温小聚的人很有口福哎，对对可以吃到这个中埔塞出来的这些好吃的食物，啊、是是是。他们其实因为我们觉得说，如果说记录鳗鱼这件事情，他们生活一些记忆，都很值得一样被记录下来这样。你说斜杠的这件事情是很普遍的吗？就是养鳗鱼大部分都会去找一个副业来做。对，因为养鳗鱼的话，不用就是全天24小时一直顾着，是就算顾着的话，可能只要请家里的长辈帮忙顾，但是也不能出远门，对不对？对对对，那就是阿公阿妈或者是说附近的养殖户，他们就会开始找一些副业做这样，然后有一些会去海边捕捞一些可能像牡蛎或者是一些蛤蟆的一些水产品这样。哦，所以有些可能是除了家里养鳗鱼，自己还会出去抓鱼，就对了。对，然后有些人会自己是种田啊，或者是种一些可能蔬果类的东西這樣。了解了解。对，所以你们就想要把这些东西也把它记录下来。对，我们想要就是延续渔温生活的概念，在今年的时候，那就是一样把这些鳗鱼可能鳗鱼渔温产生的事情，就是额外的在海边发生的事情，或者是在他们生活中发生的一些故事，都把它记录下来，这样。所以不只是鳗鱼，可能其他，例如说可能养蛤蟆的啦，养鹅啊的啦，都把他们记录下来就对了。它就是整个其实养殖渔业的一个生态，他们的生活是怎么样，你都想要把它记录下来。因为包括很多就是可能鳗鱼原本养鳗鱼的，然后后来变成说可能渔温收掉之后，他们自己开始养别的东西，是或者是开始从事别的工作这样。了解，所以这蛮特别的，我没有就是没有想到说原来养殖渔业他们是会去自己发展不同的工作的。对啊，没错。那就是刚好在今年的时候，也是有发现说阿公阿妈他们自己有在种，他们会自己种田跟种地瓜，是，然后也会去海边就是抓一些就是可能贝类的一些就是水产品，然后回来也是贩售这样。哦，对，了解。所以这个文化其实是不讲，其实没有人知道。嗯，因为这是在地发生，然后可能因为主要也是因为整个环境的变迁之后，像现在这些。可能我们应该说，我们那边也离海越来越远的感觉，这样离海越来越远。因为之前可能在没有工业区的时候，我们离海是比较近。现在工业区盖下去之后呢，就是离海距离越来越远。哦，因为他们会慢慢的填海这样子，造陆这样子。然后很多原本在做的事情，他们可能会去海边就是捕捞一些贝类东西的时候，他们现在就已经可能也没有这么多的量可以捞这样。是是是，了解。今天非常谢谢俊杰能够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分享他跟这个鳗鱼的故事。那也欢迎乡亲朋友呢，有兴趣的话，欢迎来到这个鹿港的核心青创基地，那边有大概9摊的这个也是不同的伙伴在那边做努力。那邀请大家有空的话，欢迎去那边走走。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过山下的风华，我们下次再见。